得对的同学。有人气票的朋友送一下人气票啊，谢谢大家。瑶瑶把家中的百褶裙穿出来就绝了，妈妈不让。人家们人气不要往下掉啊！我要哭哦，等一下。先算小星星。完了，我要对着我们的跳舞的朋友。瑶瑶是哪里的？我是阿坝州的嘉荣藏族啊。曲珍跳弦子有韵味，那必须的嘛。我们团队当中曲珍是弦子跳最好的，这句话我就敢说。那大家都知道是吧？来，下一位朋友上。跟你去，快点，快。我拆过来，等一下，免得你们又喷了。真的是，我好不容易嘴巴都说干了，结果人上了100多个人，然后走了。你们有工资？有。我们都是自己喜欢，怎么可能有工资嘞？要不你给我们发？谁说的？你来给我发。我们公主说的对，那必须的。对，开玩笑的。人又上来了，是肯定吧？我说话了，然后人就上来了。对。真的是。啊？快说啊！你要跳的。你先给他发。我发了。等一下，那我不放长袖了，长袖等一下帮我飘的方发一下，不是这个的话不好看。谢谢饼干送来的粉丝灯牌，这是什么？欢迎大家帮小星星点一下，小星星上面点一下，谢谢。真好。我们家只有一个。来，带你和我去跳。喝，我去跳。好。这是哪里？这是东安湖。小心帮我点一下，家们，小星星帮我点一下。OK， 等一下啊。OK， 上去了。我要竖拍，我左手拍。哦，你知不知道你们在太阳底下直播啦？那个粉儿。谁？哪个黑土？拉得很白，感觉。不是，就是能看得到细纹。我的。你是不是没开磨皮？我没开磨皮啊。我来，让开。回故乡美好，什么意思啊？你看。光给有充电宝吗？回故乡。哒。OK， 我等一下跳。瑶瑶来了吗？瑶瑶怎么可能不来？瑶总不来的话，那录这个舞。跳啊！姚总不来这个摆一下架子。他装个逼，只是那个裤子都带来了，服了。不用开美颜色纸，谢谢您嘞。后面17万，那肯定嘛，真的是。我头发是乱的，这个地方它是方的。还是曲真好看，说啊，你真会说话啊！真的，我啪你信不信？对。快说瑶瑶好看。你再过来一点，已经醉过一次了。对，我已经醉过一次了，不能再醉了，再醉的话还。回去一点。
地方真的好好看。直播老家是不是巴塘的？对的，对的。老家是巴塘的哈，老家是巴塘的。今天没上班吗？院长今天没上班啊，今天没上班，今天没上班。帮我小星星点一下，姐们小星星点一下。真的是小星星点一下，嘘。最舞等一下跳啊！我根本就看不到我自己的屏幕。最舞好看，好的，行。装逼人类。去整你的。真的酸透了。对，可以。往这边一步，往这边一步。去整你的衣服好看，这个。去整你的衣服。谢谢。去境外还是罗马？肯定去境外噻。对吧？去境外噻，真的是。妹妹，个墨镜，给我戴墨镜嘛？我觉得这时候戴墨镜很好看。你也戴一下。想象一下，如果太阳底下这样戴个墨镜，拍照。你看一下他们，太帅了。这里还在穿衣服。17，瑶瑶衣服也好看，看没有？我妈妈好会穿。姐姐的小鸡鸡，哎呦，谢谢卢克呀，谢。哎呦，啊，你大管家来。满脸的胶原蛋白是吧？谢谢，欢迎。好。三。这衣服是曲珍送我的，她不收我的钱啊。人更好看，真的是。呀，咋不直播噻？你们来看嘛？你们来看的话，他给你直播嘛？没人看我就不想播，姐。对呀。直播的动力系是没有。今天去境外吗？不去。看一下，来得及我们就去，来不及我们就不去。去，看一下谁帅些。看到没有，走秀。哦，这个不行啊！等一下他跳舞的时候给你们看。谢谢而且曲珍的大管家送来的小星星啊！你是干什么的？哇！啊！绝配啊！谢谢天马行空，我一直都知道你对我的好，我们的好评啊！我真的太感谢你了。我老鼠是方的，是为什么？他们说我的头大是因为我的头圆，他的头要扁儿。方的。对。喂，这是头型。喂，你的腿。棕色裙子是拉姆。他在开直播啊，你们可以去看。拍完了。乖乖姚总，不能再多拍点吗？乖乖在这儿。好不容易穿了，真的是。啊，我跳。妞。快点快。昨天曲珍和瑶瑶姐妹装的，今天也是，她刚刚换的。17。我叫19。我叫老刘。我叫老八。哎。老八秘制小汉堡，既管吃又管饱。来跳吧，他来跳旋子那个吧，跳。跟我把音乐发给你了的。你换完了吗？我来放嘛。我想可以上链接吗？你看橱窗里面有。有，可以翻过来了。等一下，家人们准备录屏啊！我们玄子公主要跳舞了。不做作是吧？我们比较随意啊，随意。我跟17更随意，我们两个无所谓啊。哦，这边有点好看。我把手机拿过去一点。
我不能走太近啊，因为摄影师要拍，所以我就不能走在镜头里面。对了，这哎，你说好了我就放。好，你先。日本花姑娘，谢谢苏来分享直播，谢谢多少人100。这地方好美，对，特别美，特别美。下次带你来啊。哪个小珍珠？这后头这个区。哦，等一下，你帮我拿一下，拿到啊。嗯，这是这个。是龙泉山队。这是这样送的吗？哥哥，你给我圈啊！可以他不会取，好像那个珍珠。去给他放。这会有这样的。点点赞，点点赞，点点赞，谢谢朋友们，谢谢朋友们。他说的是日本花姑娘，应该就说的是，我不想说了，我也不想骂你。今天主打的是不骂人啊，你们就要有尊重啊，朋友们，尊重没有了噻，那我们就开始可能就爆粗口。来换个角度，不然没流量。给。没事。17去哪了？17在弄衣服。啊！不是我。我的白色的站到哪里去了？什么？后面有一个。我没有拿呀。你找嘛。1、2、3。可以了吗？取真，好的。取真对你瑶瑶最好了些。我知道，不用你说，谢谢。不然被怼死，那就是他们活该。你们兜不住噻，那你可能你兜得住噻。这位主播是巴塘县的，甘孜州巴塘县的。不能满足你们的要求哦，因为我们这边有摄影师在拍，所以我过去的话，我就会在镜头里面啊，到时候发出来的作品就不怎么说呢，就不怎么好看。距离太远了，我知道，你们就将就凑合看一下嘛。到时候作品出来的话，你天天去看收藏，天天看就行啊。这个主播是安多。现在讲解的这个藏族是家中，还可以往前牛米。我都说了，我等一下入境呢，你怎么听不懂人话啊你？取真是捉着长嘴巴最厉害的，那必须啊，我们不会。我真的想怼你啊！我靠。对，跳舞的是康巴，说话的是嘉荣 ，yes， 谢谢我们用户哥。是康巴。看到没有，陆哥说的有的看就不错了，哪来这么多要求？点点赞啊，点点赞，谢谢送来的小星星，你买对巴塘的服饰队。哪个是瑶瑶？瑶瑶在这儿，瑶瑶在说话。现在可能你们欣赏的角度不怎么好看了，到时候摄影师拍出来发出来，那你们天天去看都行。可能有点热不热啊？还好。你只是拖地，
擦玻璃，要么转圈圈，就这么简单，这么简单，你来跳一个，哎呀，你这废话多得很，不想看给我滚蛋！真的要求多得很，我看你。舞蹈真美，谢谢送来的人气票啊，谢谢陈，谢谢哥送来的人气票啊。今天太阳不大，应该不夜，对，今天不夜啊，谢谢关注主播，谢谢。星星，照一下17在弄衣服。你怎么公主17丽丽怎么没有加入进来？我认不来字啊，这个我认不来。刚刚不是说呀，刚刚就是说呀。记住小星星，真的是星星。三姐妹加个白鹤，怎么也得上10万。好的，谢谢啊，谢谢你啊。我们丽丽要来哦，我们有丽丽哦。借你吉言。什么啊？来，你们两个准备好没有？你们俩跳吗？啊。我记着人呀还是在。来嘛。因为我长装还没换的嘛。换嘛。那你跳完了，你咋不了？快点跳。你跳哪一个？你想跳哪一个？我跳那个。就但我感觉我跳的不好。加团了，对的。拍了我都没发出来。白鹤来了吗？白鹤来了。谢就是做的小星星。离境外远吗？离境外远20多公里。20多公里你不晓得。水的小水水，成都哪里？在龙泉。你和谁在？我们在龙泉。是不是银镯？就是银镯。我放了个。两只盘着面拍视频的这个地什么真的是。但是他那个歌有点绕，我前几秒踩不准，前几秒就不跳了。那天录的那个。行，这是好地方上。我把这个镜头对到你了，你帮我看一下可以吗？我去换衣服，我把那个衣服换了，等下就好放一下。我靠，好漂亮啊！上面那个云可以拍吗？可以，那个月亮可以拍到你。好看的这月亮。看到18啦。对。还有19呢。缺丽丽上班，我们有没有办法喽？对不？晚上去抓回来。快去换，快去。踩不住点，我到时候。你穿这套你就拍一个。戒掉。后面没换。你晚上穿这个还是穿其他的吧？不晓得赶不赶得过去。这个到时候10月份我们拍惨嘛，拍都穿一下对。可以。这个有点多，我准备再买一个。你放一下。这个是老款。哪儿？还有新款。我呀。好的。准备拆10了。还没拆4。对，去真盛装出席师弟。我们群名叫老六，粉丝的爱称。好漂亮，巨美，太美了！家人们点赞啊！我要4小天鹅最近大家都有工作啊。期待你们的作品，谢谢，好的。年轻的瑶瑶跳得好，对，瑶瑶跳得特别好，今天天气挺好，拍出来效果应该会很好，对，而且
你们看不看得到？天上有个月亮，特别好看。昨天晚上穿这套衣服，对，今天不上。跳舞的是阿坝州的理县的瑶瑶公主，17跳的一般，对，她有天赋，对的。没了。他感觉还没完，因为它是一个连场，很长，有10几分钟吧。然后好像编出来的没有几段，只有一段，编出来只有一段。好热。是不是藏族？你说是不是藏族？我要去帮衬你。这个你要，我们要想跳，我们要穿这个录屏，我们要录这个。但是我穿这个鞋子我有点恼火，再慢点。你要不录这边嘛？你们2个。行。啊。把直播那个真的是为什么这么疼啊？我真的要气死。天是个人。就这。光纤电影嘛，我的那个什么背景拍的不全面，光纤电影嘛。啊，光纤。啥的原因？镜头的。镜头原因。镜头不够光吗？你现在是多？没啥，只是我们拍。我挖的是这个吧？你要就那个，看看就它脸暗的。先，不就是背景拍的，就是只是有一部分。那就光是那个镜头不够光，换个24啊，这些就光。然后不能放到，来吧。可以。稍微站开一点点。17，我看可以，就这样。来了啊！好的。这背后那一点太偏了。你要不用70-200了？你还可以变一下。是。吃饭了，下来，好的。你们在聊啥呀？我看一下啊。建议你们4个练好8堂弦子作为境外一个特色组合，太远的效果不好，到时候拍出来的效果就好了啊，家人们！你们现在看直播的时候也就
委屈一下你们，就远一点看，可能看的不是很清楚，效果也不是很好，但是我们拍出来的话就相当的巴适啊。突出人物，突出人物。点点赞啊，点点赞，谢谢大家。好了。然后你再往那边，整体，哎。
这样，我们再跳一遍啊。再跳一遍吧。啊，中间有。就他中间来，我也可以。哎，今天我是8趟拉姆。希望能跳完要休息会儿。头上的感觉要掉下来。可以。先喝中午。先喝粥。欢迎大家。我感觉头上的要掉下来了。头上的，你拿个夹子夹一下嘛。先喝粥有音乐吗？嗯。怎么转啊？啊？转身的时候，先开始的那个是，先开始不愧的时候这样的是瑶，不离期频率太高了。对，谢谢大家，对谢谢大家然，后中间的那个是，谢谢大家的认可中间那个。对他，先开始的他换是这样的，对对，换衣服了，这样的吧换衣服了，然后大球妹这样的。这个我不会，击毙你！因为我们体温是这样的，所以我不会。先开始的是这样，然后第二个是转，跳的真好，谢谢。第三个是这样的。摄影不行啊，还要再跳一次才行。我在你前面跳吧，没事。太美了，手不要上来啊。哎呦，好同步啊！谢谢黑哥，今天是哪里啊？名字不知道。刚刚那个舞不是转了，你录他，不要录我，你录他，不要录我。录他不要录他。啊的，来你来放。哦呀，那这儿可以。哦呀，这不能飘上来哦，它一直都在下面，然后从这儿拉过去，对，然后拉过来，对对，不能上来，那只手不能上来，这种下来，哒哒哒哒哒哒。看不到晴天，也找然后又是从这儿拉上去的，哒哒哒哒哒，对对对对。把头发捋一下。是的，家人们，是的，白鹤在跳。那你先把这跳两个嘛，没事啊。很长时间没，那你们在哪里？我要来拍这车吗？我们这边有点远，过来，我们应该结束啦。来吗？预备，走。对，先河之舞，现在是白鹤拉姆。谁是大头妹？谁是大头妹？不知道谁是大头妹。镜头里的姑娘是白鹤拉姆。小曲珍，下午好，您好，您好，曲珍在当曲珍老师啊，仙子。下来一点，那只手。有点着急。瑶瑶跳的最好，就是瑶瑶跳的很好哦。走。17也在嘛？对的，这衣服好漂亮哦。是的，它非常漂亮。曲珍的8堂的服饰。17在播是的，一场的老师，看看其他人，其他人有在换衣服的，有在拍摄的啊，你就看看他就行了啊。可以看看曲珍老师，可以再随一点。哎，这样可以2个人都框得下啊，挺好。17跳得了，是吧？对，我跳的一半，这是哪儿？这是哪儿啊？我不晓得这是哪儿。这是在什么东安湖？东安湖。可以再随意一点，小辣妹有点紧张了。对的，对的。他是不是没有穿过这衣服？对，没穿过，对。我也没穿过。没穿过。谢谢扎西老师。还在吗？
干什么？表情已经说我吗？不是，我说吴京。你可以挑另外那个呀。小辣母，对的，什么意思？我说你叫了也没有用。你现在来嘛，我们在东安湖。好难捂我去。我学自己是要掉。什么？你要请我吃饭吗？我要拍作品，晚上给你拍吧哟。你要拍什么就给你拍什么，你先想好。花花世界，你们这是乱弄。吴京。那个演的。啦，专业的吗？我不是，我是捡垃圾的。登镇哪儿买的？我们今天也去他店去了。哪个？登镇。我们也喜欢那个酒一个。他会把他们买的那个东西是90块钱的了，给我们拿50块钱。我知道，他们认得吧？知道。这么好的风景是对的，谢谢恐龙，瑶瑶给你杀狼了。哪儿了？谢谢恐龙。宰狼了。你们几个晚上不过来跳舞，罚款50块钱。康。就啥李丽，对的，曲真是拉总，什么意思啊？来吧，你们。我是垃圾对的。我们待会儿换个地方吧。就是跳完了就回去吧，也没啥了啊，其他就没了。你们有啥舞吗？我没了。跳完就他就在这跳嘛，因为他没跳的。我要换一个，然后他还有康庄。我们要的康庄还没穿对。谢谢恐龙，欢迎大家，你们会跳舞啊？不会哦，我们什么都不会，我们是二哈。刚刚他断了。我快。谢谢恐龙，我看一下我小星星满了没有？看一下我小星星满了，快满了，还有一半的，谢谢。3个人不合拍一个呢，3个合拍不行啊，师姐也该买一套，对的，他有的，谢谢恐龙哈，觉得下午好，转场子了没有？你们真的要把我气死，哈哈，嘿嘿。让大家正经点好吗？我不正经怎么了吗？有问题吗？看不惯啊，没办法呀，你能打得过我吗？把这3个都拿过来。开玩笑的，咱姐妹跳一段吧，不知道跳啥，我也不知道。青春总是美好的，对的。这个说的真的是666，谢谢核心，还第一次见你这样跳，你还没走啊？欢迎大家。当 OK 了吗？OK 了，我就放歌了。可以了吗？准备好了没？3、2、1，耶！关屏了。黑屏了，密码。你按一下那个就有了。电源键。放错了。继续。人嘴巴不得了，你也是一个人。他也直播，他直播一直都是这个主人谈半风半这些什么意思啊？这是小蓝萌啊！我今天是8堂的奖金。他今天是8堂的，我好喜欢你，谢谢。寄送人情票，下一个充100了，谢谢。这真的头上戴的很。OK 了吗？OK 了，我放了啊。OK，无毒。你的粉丝主播指我你的粉丝，谢谢恐龙，谢谢欧某8头欧某，这是我们家嫂子。谁呀？他会啥？人气晚上冲刺，谢谢大家。把他们说是你的粉丝，对的。我也跟他们一起跳了，拿着。
了就人气下降，什么意思啊？这你就这样跳，再跳一个。你说今晚啊？今晚你去跳7趟好吗？人都给跳没了。黑老六什么意思啊？黑老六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这马桑真的来了，你真的是久违了。谢谢恐龙。顺着继续嘞，恐龙。想他们来去美丽山河，我跳不动了，我不来了。跳不动了，我要休息啦。雪顺花开，我要睡觉了。啊，心愿达成，是顺开了，继续，顺开了。这边。噔，欢迎大家帮我点点赞，谢谢，点赞6万了，这样都能6万，我真的是太开心了。你要睡觉了，确定是气愤脑子说出来的。对，我觉得我等一下就要睡觉，你知道吧？看看那几个 ，OK， 没有问题啦。真的是有点远哈，先下了。好的 ，OK 啦，没有问题了 ，OK 了 ，OK， 手都点麻了，谢谢大家。下次经常穿的这个。对，你怎么还在穿这个？真的是，把那丢了，把那丢了，真的是。我给你那个呢，黑色的呢？那个呢？去哪里了吗？烂了？怎么可能？哎呦，这么好的鞋子，你跟我说烂了？哎呦，信不信我啪你？今晚是上夜班吗？今晚是不是夜班哈？我明天也休息，我明天也是休息的，吉亚萌明天也是休息哈，明天也是休息。
打一下，然后往这边走，这样。哦，断了。对，然后就这样，再来一次。对，然后就这样的，它很简单。对照一下，我等一下也跳这个。哪个？我不会这个。哪个？天哪，这开头是啥？下来你妈哟！不是，我是这。你不会的。退一次，点两下，退一次，点两下，退一次，走。对，这个一下子会不了，他要踩点踩得多，他看看不简单呢，什么意思啊？他看着不简单嘛？什么看着不简单嘛？什么嘛？啊？跳个下来。不会，家母我下了，拜拜。